咋了？嘎嘎，哎呦，我的妈，这嘴都合不上了，咋整的？还腿，给他看看。哎，我的妈，掉下巴了啊！咋整的？打哈欠打的啊？好，来，好大腿往上，哎，好，往上勾，好，再来，正面给他正，好，放松好 ，OK， 合一下，摇一下，看看了吗？好，来走一下动了，还能受限吗？好了，现在想想怎么样？走，OK。